圣教台南道场住持严信法师，也是维新圣教功德基金会董事严信法师及夫人啊，我们刚好今天有来了两位啊，一个是分局长和区长。各位同修，各位法讲师同修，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啊，今天我们来到台南道场，啊，向各位祝贺甲辰年，大家平安，大家健康。事业发展赚钱啊，各位同修，我们维新圣教的宗旨就是为国修道，为民祈福，为人类来祈福，为化解海峡两岸同胞的干戈习战争，珍惜兄弟情，所以我们在数百年前啊，郑成功来台湾，浩浩荡荡的从台南这里登岸，进驻台湾，将中华文化留下来，将中华文化啊带到台湾来，给台湾带来人和，台湾带来经济蓬勃发展。到了民国以来，二十年前的啊，我们台湾副总统谢东明啊，主席他的啊一句话。台湾是国经济发展的啊发祥地，家庭及工厂，好这带动台湾的经济蓬勃发展。啊，老祖他也先下来了。啊，看到他家庭及工厂啊，这个妙法，所以老祖在台湾将《易经》
弘扬五千多年的易经风水宗教，这个教义才开始弘扬，以家家户户客厅为教室，电视啊为黑板，啊，再进一步，在台湾，处处有缘的地方设立道场，这个道场啊，就是等于和现在刚才我跟国家警察局警政署啊，他们的警政署的啊管理全民的方式，分局，我刚才和分局长说，啊，你们有100多的分局，我们有100多个道场教室，等于也是那么多的分局，啊，所以暹罗市之下就有50个道场，也是等于50个分局，教室就派出所，来共转和平的法轮。所以我们啊学到和这个企业也完全相符啊。所以各位同修啊，刚才也我们这里有一位同修，他有大智慧，将易经融汇在一起，古字兼用啊，它的用途就大五其外细五其内，把它融合贯穿啊，让全国国小年轻小朋友能够啊来读易经。在10年前，我们推广儿童学易经，啊，只是推了差不多7、8年而已。啊，看一看，人才，我们人才不够，我就把它停掉了，开始附中。啊，这都是王禅老祖给我们的天命。但是我们也种下了很多的基因啊，所以今天我们来到台南道场啊，非常的高兴啊，非常的啊敬佩啊，我们维新圣教啊，第一届的前世同修就是圆信法师，啊，他一个人从台南开车子到暹罗市去读第一届，认真读，认真听，他大彻大悟了，就回到台南来。啊，开始来的传道，到现在来，在台南道场的辖内，家家户户的平安。所以各位同修，我们的教义就是家家户户平安，人人平安，社会则和谐，天下则太平也。今天我带了我们维新圣教功德基金会国际中午发展中心圆心主任
啊，也是圆心法师，他是政治大学啊宗教学博士，在去年毕业了，所以加入我们弘道的行列。啊，所以我今天带他也来看一看，跟各位结缘认识。我们现在就请圆心主任向各位祝贺拜我晚年。南天三十三天玉皇大天尊，南无无量寿妙智圣鬼谷仙师列位祖师，还有我们最敬爱的师父维新圣教创教宗主上混下缘禅师，还有我们劳苦功高的圆信法师，以及我们来了警察局的分局长、区长、主任，以及我们各位讲师、准讲师、贤士同修，阿弥陀佛。谢谢师父，让我可以跟着师父出来，在各个道场能够跟大家交流交心，来互相的了解，然后互相的有这个更多的交流。报告师父，这个我加入维新圣教不是去年啦，我是一边在攻读博士，一边在这个宗门服务哈。相辅相成，那我的学历是宗教学的博士，所以呢，其实台南对我来讲有很深的意义，因为在学习宗教学，要了解各个宗教的真实意，还有要了解各个民间信仰、各个不同教派的真实意，所以呢，先前我也常常来台南。台南这边有很多道坛，也有很多小法团，比方说延陵道坛的这个李荣盛道长，他的功德场我也有来送他，然后小法团那边我也有朋友在，所以对于台南真的是不陌生。然后天坛那边的这个儒家的李生我也有认识，这样子，所以台南对我来讲是非常重要的一个地方，而且我们圆信法师也有说，这个是众神之都，众神的城市，众神所居住的地方。所以各位贤士同修真的很有福报，可以在这里生活，而且我们圆信法师也非常了不起，可以在这个众神之都发扬王禅老祖鬼谷子的心法，把我们师父混元禅师的法带到这个地方，真的是非常棒。那今天呢，来到这边，我们师父带天宫出巡，来出巡各个道场，还有教室，这个是第四十八个地方，也就是第四十八坛。我们师父说，之所以叫做坛，就是我们来以法会心，以法会友，就像一个法会一样。不是只有再来这边跟大家用餐而已，而是有很深的意义。那四十八坛就像我们阿弥陀的四八大愿，我觉得好感动，好像阿弥陀佛四八大愿一样，跟这个就是跟这个天数来相应。维新圣教也有四八大愿，师父开示维新圣教四八大愿十六个法门，十六个行走的方向，所以我们每个贤士同修他会有一个特别专长的方向来进行，这也是老祖师尊给我们的妙法，让我们每个人都能够有我们自己专长，根据我们自己专长的方向来发挥，让我觉得非常的感恩。这个我这样子学习宗教学，也这样子过来呢，这样走一圈过来，觉得依法修行、依教奉行是非常重要的。在这个当中呢，我也得到了很多的学习跟启发。那我们今天二月农历二月一号，
师父呢巡回已经一个月了，我们从大年初一仙佛寺开始，师父就开始加持赐福，到现在师父还是神采奕奕，我们是不是给师父鼓掌？是，我们非常开心这样子可以开开心心、快快乐乐、健健康康来跟各位来相见，跟我们贤士同修来依法会友、依法会心，感恩各位。另外呢，就是我在国际事务的发展上呢，这个受到老祖师尊很多的保佑、师父的支持，还有各个分寺道场住持的支持，真的感到非常感谢。那先前也有跟我们圆信法师去韩国大寻真理会、去越南的高台教交流，都有很好的成果和结果。所以呢，维新圣教走向国际、迈向国际，是全体贤士同修共同的努力。在此感谢各位，祝各位甲辰年龙年迁徙平安吉祥，阿弥陀佛。我们请圆信法师向各位祝贺。师父、圆信主任我们在场，我们讲师，还有我们执行分局长、曹分局长、区长，各位贤同修，大家新年快乐，阿弥陀佛。今天是一个坛南一个很重要的日子，这段日子师父来到坛南道场为大家赐福，为帝王祈福。还有一个重要的日子是台南建成400年，台湾灯会在今天要圆满。那在这几天我们道场在这个期间受到分局长、第四分局分局长他们照顾，虽然很多在这段期间有交管，有很多管控，这也破了很多记录这段时间来到五期的人数好像破了记录。那这段时间几乎都有空拍机的表演，那我在楼上，我们道场楼上是最好的景点了，因为我在这边站在上面看，就可以看到空拍机，它写着安平，那变换过来就变成什么？平安，安平平安。那刚才主任讲到，这是众神之都。那之前一个大修行者也跟我开示说，有原信你做我后辈嘞。哦，当然了，我在维新圣教里面，得到老祖和师父加持，当然有福报。他说：“你这块地哈、是逢来先导中的先导，因为这块地是师父知道，他之后来做测量，这边叫起海虎新生地啦。这个跟本岛不连接，说要解除那过来，要跪求过来，所以他是逢来先导来在这里先导。那时候从早期只要。”来这边寻找这个土地购地的时候，叫做密西啊，说啊，但是他说这边是先导中的先导，这几年看到整个蓬勃发展，所有的名山道场几乎都在安平，所以安平平安呢、是师父的期望大家，我觉得老祖的法家家户户平安，所以今天建成400年。主灯，我们主灯也好，还有台这个安平这边的灯要圆满，可以照亮整个台湾。那师父来，师父大家家家户户平安，在这里祝大家身体健康，阖家平安，事业顺利，平安吉祥，祝大家阿弥陀佛。谢谢。好，我们。谢谢圆信法师的祝贺，大家共同打拼，大家今日大家接到天公阿罗祖给大家的祝福，祝大家事业顺遂，
身体健康、平安、幸福、光明。谢谢各位，恭喜各位，阿弥陀佛。我们维新圣教禅居山仙佛寺丰严道场，还住持圆平法师，啊，我们主任灵秀贤士，啊，即本灵贤士。各位维新圣教弘忍道场的讲师、准讲师、同修、佛会众等，阿弥陀佛！阿弥陀佛！自从甲辰年1月5日在中港道场天公出巡第一禅。啊，一直到现在来，接近圆满的时刻，所以今天来到丰严道场，啊，天公出巡，施雨露，先洒净众生的业障。然后祝福给我们大家平安、幸福、健康、事业顺利。我很感恩，走了这么多的道场，到今天弘忍道场，才施雨露。这个代表着普降甘霖，
天降甘露。也正如老祖尊经信封咒语诗语录，太久没有下雨了，竟然在今天的此时下雨了，大地滋润，万物生花，啊，必能够带给甲辰年啊，台湾平安，两岸和平。风言道场由圆平法师辛辛苦苦的建设起来，啊，一步一脚印，辛辛苦苦的到处化缘募款，才把风言道场啊建设起来。这个功德啊，这将是各位护持的功德。圆明法师走了，他留下的精神就那一颗舍利，那一颗舍利是蓝绿色的舍利，是表示的圆平法师他回到东方世界净琉璃世界成佛回去了，留下风言道场的建筑物教室，让大家能够来这里修行学道。啊，走了之后，啊，风言道场的管理就交由圆秀、灵秀、贤士啊担任主任，和各位讲师啊，你们在这里带所有的维新贤士同修来修王禅老祖传下来的妙法，所以我也希望各位同修同心同德，同心协力来护持主任和婉玲贤士以及我们风言道场的讲师，大家依法修行，依教奉行，绝对可以修得很好。我研究易经风水那么多年，所写的书啊，妙法啊，写书的人也都往生都走了，留下文化，然后把这个文化拿来当下实证印证，印证结果真实不虚啊，所以我才依照王禅老祖的旨意啊，传开来给各位，大家能够修正过去错误的观念，修正风水的错误，这样的话，家家户户平安，身体健康，幸福快乐，那就好了。那么要回去的，该回做佛的，啊，还没做佛，就是要好好修。圆平法师他留下的精神，就是修忍辱恨，忍耐，
一致的忍耐，但是不离老祖师尊所开示的将妙法还是在传。所以延平法师他的忍辱恨是我这么多弟子成佛的大果位的延平法师，我们预祝他在东方世界成佛，在那里再修行，然后我欢迎他再回来，他一定会回来啊！所以老祖的慈悲啊，带给各位每个人都是要成佛，人生百岁一场空，名利富贵不相逢，放下我执，随佛去，往生净土极乐国。这是老祖开示我们的。所以今天甲辰年的春酒啊，已经快接近尾声了，就排到荒原道场来啊！我预祝各位大家啊，用心的研究发展，那样你们的心和延平法师的心相互辉映啊，安尼就好啊啦，安尼知无？啊，今天啊，我带着维京圣教功德基金会啊，中务发展中心主任、延兴主任来跟各位贺年拜年。南天三十三天玉皇大帝，南无无量寿妙智圣王禅老祖大天尊，我们敬爱的师父维新圣教创教宗主上混下圆禅师，还有我们最怀念的圆平法师一定也在这里，我们亲爱的师娘，还有我们的主任灵秀主任，还有婉玲艺术家，我们圆平法师的大女儿非常的优秀，还有圆慈法师也来到这里了，各位讲师准讲师、前世同修，还有基金会董事，阿弥陀佛。我们来到这里呢，刚才师父说这个是甲辰年春酒的尾声。刚才婉玲在电梯里面问我是第几场呢？是第四十九场。大家如果有看维新天下事的话，都知道说要55场才圆满。那现在呢，我们已经到农历2月2号龙抬头，但是师父还在春酒行程，还在代表天宫出巡到各地加持赐福。我们可以看到师父的这个毅力、活力越来越健康。我们祝福师父好不好？这个师父的春酒行程呢，我们是怀着非常愉悦愉快的心情来到丰源道场，多了一份缅怀的心情。圆平法师对我来说是很重要的长辈，我都把他当成自己的亲的阿姐，自己的阿姐在看待。那圆平法师也都非常的照顾我。圆平法师是多才多艺、全方位的法师，他易经风水方面学得很好，一脉真传，真的传到我们师父的混元禅师和老祖天人合一的妙法，这个是毋庸置疑的。另外圆平法师呢，各个方面都很优秀，而且他可以用英文来发表论文。大家知道我是负责国际事务的，在国际事务的这个打拼的过程，圆平法师给我很大的帮忙。
我们常常出去世界各国这个参加国际的学术会议，那圆平法师也有发表这个英文的论文，也有跟我们国际的学者互相往来交流沟通，都非常的表现非常的好。那在义经大学方面呢，我们圆平法师是师训处处长，所以代替我们师父来培养了很多的讲师。我相信在座的讲师、准讲师都是受过圆平法师很大的恩惠和受过圆平法师的教导，所以我们对于圆平法师是非常怀念的。我也相信圆平法师的正气凛然，所以呢，一定他现在一定很高兴，所以我们要跟着圆平法师一起很高兴的来面对接下来维新圣教弘法的路途，好吗？好。在这里呢，师父也把这个道场的重责大任给我们的灵秀主任，我也希望说未来跟各位一起，我们跟灵秀主任一起把丰源道场经营得更好，让这个妙法普传得更好，然后护佑地方，加持地方越来越平安，让我们台湾都平安如意。最后敬祝各位甲辰年龙年迁徙平安吉祥，阿弥陀佛。晚年啊，所有的师兄师姐大家好，然后就是很感谢这段时间来大家对我们的照顾。那我想就是爸爸以爱在就是人间的所有的事情我们全家都感受到了，我们真心的都感受到了。然后这段时间来大概有千人，真的有千人来拜访我们，很多都是素昧平生的人，然后他们得到就是爸爸的爱，然后传到我们身上，我们真的全部都感受到了。然后千言万语我觉得很难表达我们的感恩之情，我只能说非常非常的谢谢大家。那透过荧幕，我想很多人都会看见，那我们可能没有办法亲自的表达，但我相信你们看见了，然后我们全家都非常的感谢大家，谢谢。我们现在就请圆秀贤士主任来为各位拜年。谢谢师父。圆秀啊。对。师父、主任、两位董事，然后各位讲师、各位贤士同修，大家好。好。很感谢大家一路来对我们的支持，也希望大家因为我先跟大家拜个年，大家新年恭喜。未来的路，请大家一路跟着我们一起努力，让道场继续运转下去。谢谢。啊，我们谢谢主任，啊，为各位祝福和开示。啊，主任，现在这里的时间要站多一点，七天有六天的时间在这里，啊，一天的时间呢，你就到书信处，啊，把你所过去的资料，啊，移交给处长，啊，这样呢。方言大家都来拍拼啊，两位讲师都有来嘛齁，好来，请过来这边啊，请各位讲师齁，你们啊能发心圆平处长啊他的精神，共同协力把方言道场发扬更光大。安尼好无？好。
好了。啊，各位同修，丰严道场虽然在顶楼，这就是我们每天来上课，上了天宫如何习，就是要放眼看天下，看天下，啊，看出去，马路上的人那么多，都开车子来来去去。你知影车底载啥物件无？每一台车拢载烦恼啦，啊，烦恼就是主母，啊，所以我们要将妙法转为珠宝，啊，普度群生，普度群灵，安尼咧，天下就是一家亲。啊，这样老祖的大愿力，就是需要各位同修将你们所学的啊传到家家户户有缘的人身上、家中和事业体，安尼来咱的法门啊，就是达到老祖和天公所要求的天下一家亲，天下早太平。阿条有啊？好，那祝福各位，大家平安，啊，新春快乐，年年平安，年年来这里。啊，互相相拜，就拜你，祝福各位，阿弥陀佛。啊。祖大天尊，南无王禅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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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祖大天尊，南无禅老祖大天尊，南无王禅老祖大天尊。啊，我们维新圣教丰严道场法师讲师，所有贤士同修，阿弥陀佛。阿弥陀佛。叫爸哦。啊，哪无爸哦？但呢，那呢？基金会董事王景潭董事长董事
啊，伊有准备点心啦，是苏轼的点心嘛。啊，伊要招待苏轼，拢看人食袂饱，才阁叫来啦。啊，结果食袂落啊。啊，今天大家非常诚心诚意，我也非常感动。啊，咱丰原道场准备三个蛋糕，啊，对我三人起家，所以三个，这三个我会今日利用这三人起家，我全国各乡镇同修，我会来开示三人起家，我确实三号先起家尔。啊，落落落落嘞！股票无钱买买，有钱就欠起来。啊，跋筊嘞，人家这叫招千赌，较早阿大家乐阿乐阿的，一个月一届。我甲你卜卦，卦中没有财，我做了唔敢签。那你啊，学员同修，哦，因签我足欢喜诶。我老师，你那遐哩无打，啊，我知啊，我无咧福气，我诶钱啊、钱啊、谢谢啊，啊都无签。所以到尾来半年来，遐有钱诶同修咧。大家都哈哈哈哈啊！来台中青学院，老师啊，因为你叫我泡面无？我讲啦，我真无钱要买啊，较好食物件，脑泡面就足感恩啦。我你钱拢输了了去啦！好奇怪，老师你啦，唔得输。我因为我用了三块钱来卜卦，吉凶祸福了了分明啊！迄日咱遐同学才讲，老师啊，你遐暗多，啊，你都无讲过都好签嘛，歹签。我咧甲你讲，我无福气好签，我卦卜起来拢无财。我知影我福报无够啊！啊，恁个咧，恁有福报，恁就尽量去布施，去签，去输输掉。啊，同学足苦笑诶！啊，伊个昨天买来老祖家，啊，四界去问啊，啊，四界问愈输愈死。啊，所以啊，三元可以起家，天地人，天就是咱的身份，地就地界的地界界，人呢是咱人间界，所以三号人，我送三号人三元起家，好哩无？恁著地好个，啊，袂用提跋筊个，啊，跋筊会啊袂啊？你先提出卜卦卜卜了，清清楚楚啊嘛，啊，所以老祖传这个三人起家的法，太好太好了，啊，尽在不言中，有福气的人，啊，你著去签；无福气的人，啊，你著看。较受分分嘞，啊！咱这师姐一动动来，啊！咱这我是杨师傅啊，你才有欠钱嘛？我啊，我欠大钱嘞呢，要安尼咯？好啦，我明仔我只啊，半时来入你口做啦，我你还要钱？我都签着呀！啊，你也知，
好险！你都讲讲我财真旺，啊，子孙后嘛未歹，真有福报，所以我等下拼命较签啊咯，啊买股票嘛赚，啊去签名啊落啊嘛赚，啊所以你欠钱我用提啊几十万啊来个甲你斗敬啊，我好啊，谢谢啊。我算算诶，你过两个月了，你无签诶，啊，你啊过签吼，啊，你啊钱摕来我开啦。你讲老师啊，你若贪到有瘾啊，过两个月，啊，伊嘛去签，逐场都共股都输赢，再来讲老师啊。你有个暗度的咧，啊，未签你就讲未签就好啊。你两个讲，这两个月会签你，后个月、过过两个月未签你。我只讲价皮皮错啊啦，啊，我会用甲伊，我来强强报税啊，的，搁提上爱行啊无？我无行啊啦。啊，那要好你的时，爱往你家啰嗦借钱啊！啊，这都是三年起家。啊，各位意见爱读好，《张三溥仪》这本册，足好的册，你爱用到它，连续足足要读六遍。你去领悟，你卜的卦，就跟那像如来在开口。啊，所以天机密就是安尼尔，三块银起价，啊，三块银赚机会，我三块银到正赚偌济，你知无？三块银，五十间赌场，啊，一间大学，啊，搁遐所有的各位同学，你落底下这些钱拢我的。那我们帮师父唱生日快乐歌。师父生日快乐，师父生日快乐，天公生。